从今年8月5日起，国民老公王思聪便和人气小鲜肉黄子韬杠上了。昨日他在微博上推荐黄子韬表情包，该号挑出黄子韬的丑照，做成表情或者画漫画奚落黄子韬。富二代界大佬和国民 rap 涛涛的这场战役不知道何时才会终结。以下是他首次黄子韬的次大回合。8月5日，他先是指责黄子韬长相长得丑成马了，黄伯不比你帅多了，以交往名义各种约炮我就不爆料了，脑残一个。8月25日，他嘲笑黄子韬唱功，指责他唱 rap 和节奏不搭，这难道就是乐坛失传已久的错位 rap 吗？9月20日，他调侃黄子韬实力蹭走秀，请奶们不要黑他。10月29日，他分享黑黄子韬的账号黄子韬表情包，推荐一个看了绝对笑出声的微博艾特黄子韬表情包，网友评价这绝对是相爱相杀啊。